联系农民医师，联系这个刘议员哈，就是说，我想今天听严老师的演讲呢，我们对台湾的艰难，对台湾的危机啊，更心有戚戚焉。那这样的情况，除了是民进党台湾人不够觉醒，国民党的遗骨以外，最主要真的还是来自于中国的封建跟蛮性的哈。其实中国也不是只有中共政权的。其实中国也有很多异议分子，也有追求自由化、民主化的这个知识分子哈。当然，说台湾要去如何去协助中国追求自由民主，我想这个你说有绝对性的力量，我想大家都不会没有充分的信心了。不过，我想自由民主既然是人类的普世价值，是两岸大家都会共同来追求。这个达赖曾经讲过一句话：只有民主化的中国。哦，才有安全的西藏。哦，我想一样的，如果中国能够自由化、民主化以后，台湾的安全才可能获得更大的保障，台湾独立也才渴望较容易的达成。我想最起码，像现在在争论民进党要不要接触中国，我觉得是要接触，但是他不是先接触中南海，他应该先接触中国的异议分子，中国追求自由民主的这个团体。哦。我在想说，是不是有这种可以建立这种机制，提出这种合作的这个平台，让台湾与中国的这个追求民主自由的大家可以联手来共同来面对这两个蛮横而且封建的政党，让中国走向自由化，让台湾呢也走向民主化，让台湾呢独立能够早日达成。就是说，很简单来讲，有没有可能去建立这样的机制？有可不可能呢？提出一些可靠、可行的这个平台办法，像现在的网络这么的发达哈、你看中国很多的这个报警，事实上透过网络呢在传递。我们难道没有办法，中国跟台湾就来建立一个起码的网络联合平台吗？所以我想，还是从刚才大家一起的话，就是说只有自由化、民主化的中国，台湾的安全才可能获得更大的保障。简明老师跟我们指教，谢谢。这个朋友刚才说的这个观点是正确的，就是自由民主的中国啊，不仅是对中国人民有利，对整个人类都有利。那现在中国的自由民主化的推进呢，当然需要全人类的支持，也希望大家的支持，而且建立这样的平台呢，也确实具有现实的可行性。但是呢，就是在建立这个平台的过程中啊，我希望呢，就是要汲取以往的教训。中国共产党现在实行的是什么？是前所未有的一种特务统治和黑手党政治。中国共产党对中国海外民运的全面的渗透啊，已经到了这个令人这个极其恐怖的程度。所谓恐怖不是害怕什么，就是说它的这个渗透已经到了极其严重的程度。那么我们要重新建立这样的平台要汲取以往的经验教训，要进行全面的筹谋筹划，对共产党的这种特务统治以及他特务统治破坏自由民主运动的方式方法要有充分的理解。在这个前提之下呢，建立平台我想是才能卓有成效的展开工作。当然如果我刚才讲的是我没有这个权利要求台湾人必须支持中国的自由民主运动，但是呢，如果有世界上任何人愿意支持推动中国的自由民主运动，我都会从心里深深的感谢，并且也愿意呢积极的来配合，共同的建立这样的一个平台和机制，谢谢。